烟油管使用的一个保护套啊，像咱们原先油管都是胶皮的，你裸露在外面风吹这些，它有老化风化的，开裂以后油管就容易漏油。缠上一个保护套，给油管穿一个保护的外衣啊，使油管免于伤害。有两款颜色，一个黑色，一个红色。咱们油管油路多的话，可以区分油管主油管和回油管，可以缠上两个颜色。收缩力特别强啊，抗腐蚀耐老化，各种型号的油管均可以安装使用。